Hello, and welcome to Trendspotting, where smart people talk about the future in media. Today, we're going to be looking at WeChat, a mobile messaging app that is becoming a very popular way for people to hang out. Let's see what smart people say the future holds for WeChat. I wish the ice caps wanted to hang out, but they don't. They're melting.是由企鹅公司在2011年1月份推出，它是为手机、平板等移动终端提供的应用程序。它随着智能机的普及，微信成了中国几乎人人必备的手机软件。截止到2015年8月，微信已经拥有超过100万账户，活跃用户达到5.49亿，其中7000万为海外账户。虽然它长得很像 WhatsApp， 但和它 WhatsApp 完全不一样哦。它有很多新功能，比如说这个是普通小伙伴运用的即时通讯功能，这个是浪费生命的小伙伴用的朋友圈功能。就拿调皮烟烟来说吧，今天我搜索附近的人找到了一个新朋友，向他发送了好友申请通过了之后，我们就能发送文字短信、传递图片、视频，还能发语音信息、递名片、视频对话。对了，我还悄悄偷窥了他的朋友圈，了解了他的生活点滴。就算有外语也不怕，微信有翻译功能。今天顾老师拿到了一个粽子，你猜他不吃在干嘛呢？啊，他在发朋友圈呀。思红说给个赞。噔噔噔，未来趋势。噔噔噔噔，微信会取代传统移动通信业务吗？相比之下，微信的文字语音消息功能与图片视频分享功能既方便又便宜，大大优于传统的手机短信财信功能。另一方面，微信营销，所有的微信用户都是潜在的消费者，商家利用折扣、优惠等吸引用户关注自己的账号，然后通过朋友圈、公众号等功能发布广告宣传，一本万利。未来，微信将成为最大的广告平台，以往看不上微信的各大品牌也会经不住诱惑纷纷下水，甚至包括媒体行业。据统计，微信直接带动的生活消费规模已达到110亿元，其中娱乐消费是最大支出，规模为58.91亿元。想象一下，再过不久，最新大片的预告片会眼巴巴地推送到你的朋友圈里，生怕你不看。短短4年时间，微信已经成为了中国最大的虚拟社交平台，取代了推特、脸书、ins 等在中国被禁止的网站。它同时也是电商和消费者沟通的重要平台。他现在正在争取海外市场，然而由于内容受到了政府的审查，海外之路能够走到多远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我是调皮人烟，下期再见。Nous bien content de faire mes vidéos. Si vous capable, commentez en bas pour nous connaître qui ça te pensé. Remez vidéo, partagez-la avec des amis. Et puis là, on pense des temps qui a venu avec Midian, sans genou. Merci.